雨了，幸好雨势不大，梅花小鹿好兴奋，脚踩进积水泥巴狂玩水。游客撑伞，但小鹿该怎么办？连日大雨哗啦啦，低洼处排水沟宣泄不及，出现了小小池塘，水淹到小腿肚，反而成了梅花鹿的小天堂。园区设计有屋顶的鹿舍位处高处，大雨一来，让七只贵客遮风避雨。都是真的是9点10点的太大雨了，整个那个视线呢大到根本没办法开车，那个雨刷已经用最快了，根本就没办法开这样。只要不是严重积水，梅花小鹿没有立即性危险，但在鹿港老街却是灾情更惨重。这间帽子店一大堆竹编帽放在客厅里晾干，老板娘说为了防范淹水，将东西通通垫高，谁知道还是淹了。其实我有垫高啦，垫高它那个雨水来，像都有的会飘啊，它有浮力啊，有浮力就是。会倒啊！冒着大雨，老板娘一个人忙进忙出，抢救飘走的竹编帽，有些完全湿透，没办法卖，损失最起码5-6万，跑不掉。整个鹿港老街损失最惨的就属这一户。镇长说，排水措施发挥一定效用，但瞬间强降雨又急又快，来不及宣泄，导致酿灾。记者吴清俊、严靖宇、龚玉德 ，SNH 小组彰化报道。